哎，你好，程律。嗯，咋的了？是这样，我去年的时候，我前夫因为一些事情嘛，然后进小黑屋了，然后他现在上个月他回来了，然后他现在要诉我，我不知道该怎么办了都。你给你前夫送进去的？不是。那怎么的了？回来就要诉你呢？那回来不小别胜新婚吗？怎么回来就要跟你俩拔刀相见呢？你说我这么温柔善良，他都不知道心疼我，是不是？怎么的？你搁外边吃苦了，挣钱养家了？你看我这1年多，我也不容易，说实话。虽然我俩结婚有6年了，但是你刚开始我俩过得挺好的，就是开着一家那个西餐店嘛。后来我就发现这2年他就不好了，就和以前的那完全大变样。一样，就和朋友一起经常出去喝个8+1，喝多了他就跟别人闹矛盾就开始和别人抬手。那样呢？怎么那么冲动呢？什么原因导致他这么冲动呢？是因为你搁外边不守妇道了？那刚开始不是我是因为他那个脾气太暴躁了，然后生意不太好，然后他心情也不好嘛。当时我这个店儿里吧，其实也处于那种不挣钱的那种状态，他就是也不关心这个店儿了，一心就是想和俺那朋友出去玩儿，天天喝的。然后你说喝都喝吧，后来他就老是回来之后还对我抬手。限流了，刷到了，闪了一下显示关播。那家人们为了避免错过我的直播，咱们就是说，哎，点上关注，加设灯牌，实钻鲜花顶出来啊！这玩意儿一套流程操作之后就不会限流了啊，宝宝们。来你接着说。那后来你说他脾气那么暴躁，一喝完多了就回来削我，你说这日子有法儿过吗？那咋那样呢？城市粗鲁了。对，然后我确实受不了，然后我又提出分，然后他不愿意，那我一生气，我不是回娘家了吗？回娘家之后他就清醒，他就过来接我，甜言蜜语的就把我哄回去。那你说我觉得他当时会改，我给他一次机会，但后来你说这旺他就改不了那个啥。他这可我改不了这是，我替你说了，你不好意思说，我替你说了。那具体因为点啥事儿啊？从头捋一捋呗。那不是去年就是他心情不好嘛，他跟人喝多了，喝多了就那个打起来了，把人给弄得挺严重的。打的人家谁呀？跟谁喝的？你去没去呀？我没去，他和他那些朋友，我在店里守店呢。嗯，那因为啥给打人家呀？怎么的？他朋友说闲话了？那我不知道，因为他们之间闹矛盾，他经常这样，就是喝多了之后就不受控制的那种，想暴躁的发脾气。那他是不是有病啊？要不行，你领看看去呢。哎呀，那我知道他啥人，就那人儿。然后我寻思的，人家就是挺严重的，是不是还不依不饶的人家非就是不愿意，就是原谅他，非让他进那个小黑屋。嗯，那当时实在我就是没办法，那不后来就就进去了嘛，一直就待了1年多。那在里边待了1年多，咱说也是大差不差的，半与世隔绝了。那这种情况为什么出来就要诉你呢？原因何在啊？你看程律，后来吧，你说这1年多期间发生了很多的事儿。比如呢？就是他进去之后，我一个人带着孩子挺难的，说实话。那不是我前夫的那一个朋友嘛，他就一直就是无微不至的照顾你我嘛。前夫，那就是你俩现在已经离了，还是说你跟你这个老公是二婚呢？就是离了，就说的是这个，他进去之前我俩就离了。嗯，就是变成前夫了嘛。就，OK。是就是我前夫的以前就是一个合作伙伴，一个朋友，人家就知道我这难处，然后天天的就想帮帮我。呀，周总来了，周总来了，周总来上个跑车，周总展示一下财富和地位。你周总这人就是说，你只要提了都能满足啊，周总，欢迎周总，管理员快艾特我家周总，欢迎一下子啊。你说。他不是天天来帮我吗？那回就是我店儿的生意不太好，他就出手相助，帮我度过那个难关。那我确实
挺感激人家，说实话。后来你说他对我家孩子也挺好的，感谢周总大跑车啊，感谢周总。对你家孩子也挺好，就为了迫于生计，你不得已接触了别的宝贝儿。说人家又成熟又稳重，而且还懂我。有时候我俩就是有时候一块吃个饭，因为他在住我这个同一个小区。那时候我家有大事儿小事儿，我整不明白的，他就主动过来帮忙。就是那回吧，就是我家不是窗帘儿那个坏了嘛，然后人家就是过来帮我安装嘛。安装就是过来之后吧，就是累的那满头大汗的，我就给他擦汗。又到了一我年一度，不，也不能说是一年一度，应该说一天一度的洗澡环节了。你就是干活必须出汗，出汗必须洗澡，家人们啊，把那个搓澡扣在公屏上。满头大没有汗，然洗澡，后呢？没有洗澡，那不是就出点儿汗吗？出点儿汗，我寻思的那个擦汗，给他递过去一杯水。他接过来之后就喝了2口，然后我说我递过去是水，你敢接？如果我把我这个人递过去，你敢不敢接？放肆！你作为一个妇道人家，你怎么能出言不逊呢？你多粗鲁，你多鲁莽啊，你多冲动啊！你唠这嗑一点不失深沉。那当时我是跟他开玩笑的嘛，程律，我你早说你开玩笑啊，整的我寻思是真事儿呢。嗯。那谁知道他那反应挺激动的，他那个就凑过来就在我耳边就说接，他说只要是你给的，我都愿意接。哎呦妈呀！好多真心话往往是以玩笑的形式发出去。你这家一是开玩笑，他接上了，你这家伙似的，那接上龙了。就那一刻吧，就是挺暖心的，我当时就被融化了，我俩就那种心领神会，你知道吗？然后就那个顺其自然了一下。你看这词儿给你用的，心领神会，顺其自然，家人们啊，这种境界咱们就是说只可意会，不可言传。具体干了啥事儿，你们自行脑补一下吧啊。那是怎么样？从此以往，那生活发生改变了吗？从此以后他对我更好了，就懂我，知道心疼我，你知道吗？每回就是来我家吃饭，我就坐着他的，因为他也是一个人。我俩就互相安慰呗，凑合着呗。有时候他白天在这吃晚饭，有时候晚上也不想走。哎呀，搁家过上了。那我害怕，就是打雷下雨什么的。你说我就害怕那个雷声哎呀妈，太大了。你说的正是对呢。我们在外边哭哭，搁那嘎大闪电哭哭打大雷的，我成害怕了。嗯是不成律，咱俩就是一样的，就害怕那大雷声，是不是？嗯，一打一嗯激灵都，哎呀妈，太吓人了。就想往哪儿一扎，是不是？那脑瓜就想往哪儿扎一下子。对，一激灵一激灵的，你说吓得我心突突的，你知道吧？他知道我害怕那个打雷下雨，他说每回那个天气不好的时候，他就要在我家住一晚上。主要也是为了照顾你，我猜是，对不对？嗯。对，哎呀妈，他就是太贴心。心疼我。对，你说这个大男人太暖心了，是不是？那搁谁也就是谁也也招架不住。你这还孤独寂寞冷的，是不是啊？尤其是感到雨夜脆弱的时候，格外贴心。对。那这样我感觉这样有个男人心疼我，我感觉也挺好，就这样吧，是吧？毕竟我身边也缺一个，因为我挺孤单的，那段时间挺孤独的。后来吧，那天我就想了，我就是没事儿的时候吧，我家店员守着店儿，我就想出去，那个学游泳，因为我就锻炼锻炼我这个体格儿然后还有这个身材吧，算是学一项技能吧。嗯，那天就是我姐们儿给我介绍那个游泳教练，她说他教的非常好，挺细心，然后还很认真，还手把手的教，特别温柔的那一种。我说行，那我说那可以，那我也去试一试吧。那不是那年我说实话吧，那你说人家年轻小伙才25岁，长得那真是挺哇塞的，说实话。那我
那我去了之后吧，我感觉跟人家说话就得小心翼翼的，人家你知道不，老温柔了。怎么的？你就是大点声说话，怎么的？怕溺水，怕呛着？啊，我大点声说话，我怕他吓跑。哦，这种情况啊，那教练一般不都挺那啥吗？阳刚的吗？啊，你做鹌鹑状了，哎呀，人家跟别人不一样，我就相中他这温柔劲儿。就相中他温柔劲儿。那教的怎么样啊？就是说游泳这个技能，它能达到什么样的一个就是1到10分，能打多少分呢？满分儿。哎呦，这么那个霸道啊！那快来展嗯，开来说说，我就看看咋这么霸道呢？哎呀，他值得啊！我告诉你，这满分都不足为过，我还讲能给他打100分呢。啊，不行了，那你成功的勾起我的好奇心了，快展开来说说。我告诉你，他那技巧还有那教练那动作老迷人了。然后你说我吧，我就有点儿笨，然后人家就是，比方说1个星期都能学会，而我2个星期我还没学会。那你学的太快了，就是说也没有什么意义，这个玩意儿就是慢工出细活的事儿。我这心，我那个属于那种急脾气，我就想早早的学会，你知道不？嗯，然后那天嘛，就是人家看我就是专心的，就是一心想学会。后来他说要跟我加个班儿，说什么就是别人都下班儿之后，让我再过去，然后专门儿为我一个人服务。妈啥意思？就是说游泳池了，满游泳池没别人了，就你俩了。你俩就是说搁硕大的游泳池里可劲儿的扑棱。他说那样就是让我，就是他也能正常发挥，我也能放得开。哎呦我的，那展开来说说，我们逐帧解析一下。那不是他陪我想多练一会儿吧？那个时候其他的工作人员人家都走了，就剩我俩了。然后我俩就在那个游泳池里游嘛，他就是拖着我。当时我告诉你，我这人比较笨哈，一不小心我就被水呛到了。哎呀妈，那得人工呼吸呀、这常识我都知道。他当教练，他能不当？他知道，那立马就把我扶起来，然后就扶到岸上嘛。浮起来扶到先嫩，岸上之后，先嫩吧，完了再就是呼吸上了，对不对，宝贝儿？我当时是这个流程吗？哎呀，你别提了，当时我有点儿那个大喘气，然后不是呛到了吗？呛到有点儿大喘气，然后他就问我，他说：“你会人工呼吸不？”问我哈，我说我不会，他说：“那什么，要不我给你演示一遍？”我说：怎么演示啊？这个我还没反应过来呢，他直接就那个嘴巴就凑过来了。专业，太专业了。我跟你说，就是在那个救援的时候，就是说要争分夺秒，你不能有一丝丝的犹豫，你这个容易错失抢救先机。那他这么做的话，我认为他已经非常的专业了。这个教练的联系方式，你方便告诉我一下吗？我也想你想，学游泳。你也想，你也心动了吗？啊，不是我单纯的就是说想学一下游泳，到夏天了，凉快凉快。行，好，成立。等会儿我那个说完我的事儿，我就给你哈。哈哈哈，完了呢？完了之后，他上来就跟我做那个演示嘛，就来了一遍。我当时我那个什么，我也没拒绝，他直接就那个什么了嘛。你说我当时我还没反应过来，我也没有经得起诱惑。哦，那怎么能是诱惑呢？人家那么专业，你当时你不应该就是有其他想法。你这专业的事儿就应该交给专业的人儿干，干的怎么样？挺满意的。挺满意。哦，就甚至说就是说1到10分都不够用了。家人们啊，众筹一下死钻的鲜花，人气彩蛋还剩7分多钟。播间儿的宝贝儿们，一人顶一颗十钻鲜花行不行？咱们也不强求了。这两天人气也是挺糟糕的，献出你们的手里的小鲜花，帮我拉一拉人气，中不中？要不然，没有播下去的勇气了，成是伤心了呢，不开心。那一天天的，你说播的累死累活的，那屏幕啊，干不拉瞎的，感谢不谢宝贝儿，干不拉瞎的，成糟糕了啊！
感谢家人们，感谢家人们的支持啊！8点半的时候，小赞赞雷都2万啊！来，你说，宝贝儿。那之后他就感觉我就是挺适合他的，那之后老是缠着我，说什么3天不见十分想念，就每天就想见到我。哎呦我的妈呀！那这到底学没学会呀？这游泳啊，他倒教的挺起劲儿的。嗯，对，他教的是挺好，技术也挺好，就是我有点儿笨，我这20天还没学会。那怎么的，还得续课呀？我这一听，你必须得学会，你学一回不能半途而废呀。对，他是这么说的，然后他说你不能这么就半道儿不学了，你就说你最多也得把我的半成功力学会。学会了吗？我告诉你，我为了学会，我费了老大的劲，然后你说在那儿学不会，他说就要带我去海边儿。哎呀妈，那不更危险了？那个就是说救援方式应该就是说更精密了。嗯。他说了，他说他是游泳教练，他这方面你就靠他就行了，你还担心个啥那你呀？就去吧，那放心吧，蹦高都得去呀。那你个游泳池，它还那么大旮地上啊，那大海那宽阔无边呢，得去见见世面。对，我特别喜欢大海，然后我就跟他去了那天。那天你知道不？他还准备了一个小帐篷。哇哦，好浪漫！嗯，他说要陪我一起在海边看日落。哇塞，哇塞，连游泳带看日落，家人们，你闭眼睛，你想象一下那画面：沙滩、海浪，女人和教练，还有日落。哎呀妈，太浪漫了！都干啥了？那之后我俩看完日落之后，他说这外边儿有蚊子啊，他说有苍蝇什么的，他说那什么啊，我把这个帐篷搭好，咱去帐篷里聊天儿吧。哦，那帐篷里就没有蚊子吗？我问一个比较贴近生活的问题。那肯定有一两个呗。有啊，家人们，那个有人气票呢啊，7点20了，来到那个7点20一个小节点了，家人们手里有人气票扔一扔啊，扔一扔人气票拉了数据啊，家人们，小赞呢在8点半之前咱们往2万上锤一锤啊。那进帐篷他拉不拉帘儿呢？咱说。他说必须拉，那外边全是蚊子，万一进来了影响我俩。哦，不是，那你关帐篷不影响那个空气的流通吗？它不就是不利于人工呼吸吗？万一就是说咱说岔气儿了呢？在帐篷里我能岔气儿吗？啊，在帐篷里没有水呛不着哦。那展开的说说，搁帐篷里都进行了哪些项目？我俩就是准备了一个那个喝了点儿红的，然后还准备了点儿那个小烧烤，然后你说还准备了点儿小凉菜，那你说吹着晚风，然后喝着小啤酒，那不是挺好的吗？真羡上旁人呢。嗯，那之后呢？之后他就说了，他说你看咱俩这好不容易出来一趟，他说我要不现场再给你教上一套那个你没学会的动作。独门的，传授上独门武功秘籍了。他还给这个起了一个名字，什么名字？叫非你莫属。哎呦我家们，这小名儿给你起的，这么浪漫的武功秘籍，你们想展开来，就是说剖析一下吗，家人们？然后想的话扣一，不想的话咱们就直接略过了啊，家人们，抓紧时间喽，我看看你们到底想不想学。点了1万歇会儿啊，展开来说说，不扣一哈，那么此处省略1万字儿哈，那这个学到几成啊？我确实就是这样手把手的教我，那你说在那种氛围之下，我不学也不行。你看哈，他一边教一边还放着音乐。嗯。那我明白了，就是说应试教育，你不学的话，就是强迫你学习，到最后你就是即使你什么都没有意识，也像是就是说被动被学习了的似的，就是说脑海中这个潜意识已经形成了，
就别管咋地，这一套流程下来多少就是会点儿。那肯定呀，这么大的事，你说他就这个都用上了，该用的都用上了，我能不用心学吗？明白了，家人们，应试教育了，应试教育了。那学了之后呢，你俩关系就是说有没有什么变化呢？我告诉你，哎呀，第二天早上起来，我这就浑身不舒服。那我昨天晚上太激烈了呗。沙滩嘛，搁沙滩住一宿啊？然后我帐篷里啊，哎呀妈呀，那这一宿可就是挺难忘的了。谁能搁海边儿住一宿啊？那海边儿一浪盖一浪的，家人们啊。那后来呢？后来我告诉你程琳，我就说了，我说你总是这样，我有点儿受不了。啥意思啊？他总就是他是那个，教学太频繁了，你有点儿就是说承受不了了。就是以你目前这个学习能力，你接受不了这种学习频率了。太频繁了，我有点儿那个接受不了。然后我就想，咱能不能就是你矜持一点，你别让教练矜持一点儿。就是哦，别太黏着我啊，你说你才20多岁，我都30岁了，那不能就是体力是吧，也有一定的区别。也不在一个颗粒度上了。那他就是说听不听话儿啊？听不听你的建议呀？他说那也行，那就是那个也可以。他说就是隔3天、5天，咱俩就见一面儿。那你要说不花钱行，你这种强度的话，你再花点儿钱，我认为就是有点儿犯不上了。那你说我虽然现在就是有点儿孤独感，但是你能不能就是他太猛了呢？我有点儿那个招架不住，你知道不？那这个频率降低了，学习频率降低了之后，咱们就是说日子就是说幸福了吗？有质的飞跃吗？哦，对，你说是享受了，但是后来我就告诉他了，你就是你先忙工作，然后我店儿里这不是西餐店儿嘛，也挺忙的，咱忙完这段时间再见面儿，我是这么就是委婉的推脱一下嘛。家人们，你看这个宝贝儿啊，他多那个啥，多上进。老公进小黑屋了，人家搁外边儿这顿学习呀，你说是360行，行行出状元。自己经营一个店儿的前提之下，还给自己全副武装了，各种各样的技能，呼呼就是往身上叠加啊。那后来除了这个游泳教练，咱们有没有学别的其他的技能呢？我那个什么，后来你知道不？我在店儿里用心的，就是经营这个店儿嘛。不是我招了一个店员儿吗？就是那个调酒帅师？不是，他是我店儿里的店员儿，小伙儿，就是他，就是才22岁嘛，是从那个河南过来的，然后来到我们这边儿工作，人生地不熟的，还没几个朋友。我感觉人家就是挺不容易的。啊，那这种情嗯，况下，那真是的。那是平常嘛，他就是，挺会来事儿，每天早上给我买个早餐呀，然后有时候给我买个小礼物呀，就是哄我开心。毕竟我是他老板嘛，就是他看我挺累的时候吧，他也会就是给我按摩按摩肩膀，给我就是讲个小笑话，逗我开心。我觉得这大男孩挺有趣的，挺幽默的嘛。我刚开始我就觉得人家就是来我们这边儿挺那个让人心疼的我就有时候给他买点儿衣服呀，买点儿生活用品呀，是吧？然后他就是为了感谢我，就要请我出去看电影、逛街，他要给我买礼物什么的。我说我只把你当做亲弟弟一样，对不对？嗯，那你就是好好干就行了。你说你在这个店儿里，我也不会亏待你，只要你就是以后顺着姐来，姐以后就给你涨工资。还得顺着你，那主要是哪方面儿顺着你呢？还是得全方位的顺着呢？他对我挺百依百顺的，说实话，人家知道心疼我。那天就是，我就是，哎呀，吃坏肚子了，然后不舒服。我告诉你啊，那天我就是走不成道儿然后他就非要送我回家。你说送就送吧，是吧？到了家之后吧，人家也没走，然后看我不舒服，人家不放心，就在那照顾了我一晚上。
哎呀妈，太贴心了！我跟你说，这个老弟前途无量啊！我这一看啊，嗯，对呀，你说人家这么贴心的大男孩儿去哪儿找啊？我说你以后就是姐的亲弟，以后你有啥事儿就找姐，你不管什么大事儿小事儿，姐就包了，是不是？那没对象这个事儿，姐能给解决吗？嗯，他现在是没对象，嗯，那咋整啊？那姐能给解决下子吗？但是他有心上人儿，他说谁呀？他暗恋一个人很久了，不会是你吧？你咋知道？哎呀妈呀，就你这宝贝儿，到哪儿嘎他不勾人儿啊？那天就是他那个过生日的时候，我告诉你，他就挺孤独，一个朋友都没有。我说吧，我是当姐的，我不能就是看着弟弟这么可怜啊。啊，我说来，我给你亲手做一桌子菜，之后那个我给你庆祝生日，是不是？然后我俩就不是，当时他就跟我说，他来这里挺不容易的，然后就说以前谈过一个女朋友，然后丧了，心里特别委屈，就给我诉苦来着。然后我就说，你看我老公这进去都快1年了，我心里特别就是，哎呀，怎么说呢，特别孤单吧，我也挺苦的。这哪是姐呀，这不女菩萨吗？女菩萨又开始要布施了，我一听啊，嗯，那孤我说单了，那不能让自己孤单呐。那作为一个就是说充满那个无限魅力的女人，那必须让自己活泛起来呀。那之后你说他就说：姐，你心里苦不了？苦就喝一杯吧。”我喝了一杯，一口闷了。之后他又聊天儿又说：“姐，你孤单吗？”我孤单呀。然后一口又让我喝了，我这三杯四杯的我就不能喝，说实话，我就晕乎了。晕乎之后我走起路来就是，哎，晃晃悠悠的，我就摔那儿了。摔那儿人家就是可心疼我了，直接把我就是扶起来，扶起来之后，我都没想到他直接来了一个那个公主抱。哎呀妈呀，家人们，啊，你就摔老弟心坎儿去了，你这样式儿的，你更是惹老弟怜爱了。哎呀，老弟此时此刻展现了男人的魅力呀。那这种情况下，公主抱之后回去不得看给你检查身体啊，看看有没有磕伤、擦伤的，给你上点药啊。他一顿的就是上下乱摸，然后我说不，我没你啥事儿。说那话不严谨，人那叫检查身体，那怎么能是乱摸呢？人家就是说担心你，然后情急之下对你这个一系列的检查嘛。对，当时他是心疼坏了，然后他说姐，他说其实我想安慰安慰你。怎么安慰的呀？用没用啊？我当时我那心就扑通扑通的，我没控制住。他说那什么，他说姐，你要不就让弟弟心疼心疼你吧。哎呀，此时此刻你说气氛都烘到这儿了，那你没撕巴一下子，没挣脱一下子？我都喝成那样了，我有力气吗？哎呀，那属实也是，就是说心有余而力不足了。就咱就是讲话，想扑棱起来跟他撕巴撕巴，也是没有那劲儿了。那后来呢？如何呢？后来我俩就直接进里屋了。哦，把门儿一关，嗯。完了，家人们没让咱看呢，门儿关上了。哎呀，那咋整啊？那你又得一员猛将啊！从今往后，那你那事业不属于蒸蒸日上了，如虎添翼呀。对，我觉得那弟弟就是对我也挺好的，你说店儿里吧，生意吧，他有帮我打理，然后我也有点儿省心了，不那么糟心了。我这一个人儿过得挺难的，对不对？那你说我后来我就